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各位大德，我们再一起来学习发菩提心，依照世亲菩萨所著的《发菩提心经论》，我们已经探讨到第六品，忍辱波罗蜜，在梵文的音译又叫做禅提波罗蜜，也就是忍辱的意思。那我们从经论的内文我们学习了对于我们所遇到的外境，能够从身体、口、语言或者是意念别人的这种所作所为让我们会被激怒的这些情况都要能够修忍辱那在这些的过程里面，我们要用种种的方法来用礼来劝慰自己。那从根本的境上面我们是能够不对应，然后我们的心也要趋于真正的忍辱的安定极静。所以从经论里面的一个层次一个层次的，让我们了解忍辱的必要性因为我们在讲发菩提心，它是要落实在基本的菩萨行六度万行，所以在这个里面呢，我们是要成就菩提心的所以还要趋于禅定跟智慧，所以在经论里面告诉我们，用各种的方式让我们来对于自己所受的这一些就是我们本来不能够承受的这一些侮辱我们也要能够接受下来所以用反省的方式来看待自己是自己的错，当然要忍受。那或者是我们自己没错，可是呢，我们也要去体会也许是过去的因缘果报，在这一世我们所承受的，那乃至我们也要去观察诸法本来是空性的这样的一个落实在忍辱行里面。那再者就是以慈悲来看待欺负我们的人那所以用这样子的一种配套让我们要去真正落实忍辱行，然后再用十种的这种观察，能够让我们从忍辱里面真正要趋于开智慧，所以这样子的忍辱呢，就好像是我们已经落实在修禅定，在修了解诸法空性的落实，这样子呢，才能够真正开智慧而成就发菩提心的这样子的一个究竟圆满所以我们上个单元就谈到十世因缘可以成就忍辱。我们谈到第一，要不关于我及我所相，就是不要执着有一个我，还有一个我所拥有的任何的这一些物质的事物，乃至人种种的关系那第二呢，就是不念种性，就是我们不要分别有贵贱的这一些的身份的差别那要趋于平等心那我们这个单元开始，我们就进入第三项，就是要破除骄慢骄慢就是骄傲我慢那就是以自己为尊贵而看不起别人，那这样的心呢，就是我们是不愿意改的啦所以一个骄慢的人是自比人高了，所以这个最骄慢的人呢，就好像是在《法华经》里面释迦牟尼佛为了要度化声闻的弟子
所以要让他们回小向大，要发菩提心，行菩萨道啊！啊，不要以为自己所证的这个声闻阿罗汉果是究竟啊，而要再向上啊！所以佛就讲成佛的这样子的《法华经》啊，那当场呢就有5000人退席呀！啊，所以佛也是说啊，这5000人呢，他就是啊我慢啊，就是骄慢者。啊，他们自己以为啊，就是已经证道的啊，自己以为已经得到了啊，那这样的人呢，退役加矣啊，所以这样表示说，骄慢到最后呢，连佛说的话都不会听了啊，那他就觉得说啊，自己是最好的，那那个时候没有办法忍啊，所以我们在谈忍辱的时候啊，还要谈到最后说。我们忍的时候，还要忍到我们自己的这一些啊，我执这些都要去除哎，啊，所以这个忍，他是说我们好像啊，以为的是只是对外境啊，那实际上忍还要忍我们自己的习性，就是要把它去除掉啊，所以这样子的忍呢，啊，它就是深入我们的心，它真正要能够平静清澈看到一切。啊，外境只是一个境啊，可是如果我们的心没有忍的话呢，我们起的那种根本，它就是一个我执跟一种骄慢的心呐。啊，因为我们也是要捍卫我们自己啊，所以我们起这种种种的这些的反应啊，啊，所以这样子的一种啊智慧啊，实在让我们看清楚说啊，实际上真的这个世间是有相的。可是真正在操作的是我们的心呐，啊，所以要从这样的根本的道理来了解的时候啊，我们才会知道说，哇，真的，啊，佛都累世这样修行修忍辱啊，乐受啊这样子的忍辱啊，啊，就是为了要成就真正的智慧菩提心，是这样。啊，那我们再看第三呢，就是恶来不报。啊，那这个部分呢，就是从最前线啊，就是我们前面所说的啊，它是从身体的啊伤害啦，从口语言的侮辱啦、辱骂啦，或者是从种种的行为来激怒啦啊，那这些的恶呢，我们都不报啊。所以说，我们对恶的人呢，我们自己不会用别人的手段。啊，来去报复别人，啊，所以我们这样的观念呢，就不会说啊，我们要啊以牙还牙啦，啊，以什么来报什么啦，啊，那以人之道就是报复其人了，那就是我们的心呐，不会因为外境的这种险恶，而把我们的心啊也把它啊就是扭曲了，啊，所以这样的这种对境起修啊。啊，所以是第一个啊，这种先锋就是第一线啊，就是恶来不报啊。那第五呢，也是要观无常想啊，这个部分呢，也是要让我们能够观察啊，就是从佛法直接的观察，就是说诸行无常啊，诸法无我。那《金刚经》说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啊。那这些呢，都是我们时时要去观察的诸法的真相啊。那我们为什么会啊，对于所受的这一些的侮辱呢，愤愤不平呢？那就是我们没有去观察，其实我们的心性其实也一直都是在啊无常流转之中啦。那我们只是因为执着我们受的委屈，所以我们把我们的注意力呢，都把。过去受到委屈的那个情境啊，就一直放在心里，啊，所以就是没有办法达到无常想啊。也就是说，那个情境已经过了，那个情境已经过了。我们如果能够观察现在，就是无常是现在当下每一个啊，就是事物都是在这么流转当中的时候啊。我们的心就不会再去执着过去所发生的那些情境上面了，
所以这个也是从根本的这样子的一种修行的考量来观察说，我们受到五路会起嗔恨心的那种，就是执着，就是失去的观察无常的这样的真理了，所以从这样的观察呢，跟第一个就是要能够不执着于有我跟我所相就正好我们所说的佛法的三法印就是一个就是诸行无常，就是要观无常，然后再来就是诸法无我，就是不要去执着有我跟我所所以这些呢都是从基本的考量所以说要观无常想。那因为我们通常呢对于这些事物的这些的存在我们都是一个很固定的我们是用一个好像都不会变的这样的想法来看待世间一切所以佛所说的诸行无常在祖师大德他是真正的悟者，他们认为这个呢是真理，而且这个是积极的，因为让我们能够看到一切诸法的它的积极面，它真正每一个事项都在变的，像说我们每个礼拜我们这样子，大家在这个生命电视台那大家呢来共聚来探讨了解发菩提心。可是我们每一个礼拜，我们的心情不一样啦，我们每一个礼拜，我们的色身的状况也不一样啦，从医学里面角度也是说，我们的人的身体细胞都是在新陈代谢所以这个也是证明说诸行无常也是诸行，就是每一个诸法，它都是在进化当中，每一个这种事物都是在变化的。这叫诸行无常。那我们要能够看到这样的时候呢，我们的心基本上就会去除这种执着。执着也就是说，现在的状况是什么样？我们没有去面对它的事实的状况，而只是按照我们自己的心性，自己去把以前的这一些的状况我们老是要把心放在以前发生过的那些的情境上面，那个时候就跟诸行无常就违背了，所以在谈忍辱的时候，要让我们去了解这个诸法的这种无常的真相的时候它也是去除了我们的心结，就是把我们的心执着在过去的那个状况它就打开了，现在也是无常了，就是。我们应该要面对现在的状况，不要把心老是放在过去的心结上面，那第六呢，就是要修于慈悲，就等于是我们呢要落实在积极的善行所以在我们之前所谈到的，就是要忍辱的三部曲第一个呢，我们先当然这个里面。第一个，如果是自己错，那当然就没话讲了啦。那现在是说，我们自己如果是理，是正确的，我们没有错，那是别人侮辱我们，那就三部曲就是第一个呢，我们就观想，是过去的，我们自己的恶业所承受的恶报。那第二呢，我们就要观察说，色心也都无我，而能够趋于这种空性。那第三呢，我们起灵敏心叫做忍辱的三部曲那现在这边的十事成就忍辱呢，当然也是要谈到这个慈悲。那只是说我们现在讲的就是从不观我及我所啦那观无常啦，这些它等于是我们在忍辱三部曲里面就是落实在第二。就是我们怎么样能够观察要把很难忍受的这个境，要能够落实说佛法说诸法是空性因缘法都是空性。那我们要从种种的这一些方法，让我们能够做得到所以
我们用这样子呢，就是也能够落实对了解修忍路的这一些的这种这种义理的这种内涵然后怎么样子来劝慰自己？那我们从我们根本能够修的，我们也能够正面积极去修。那这样的时候呢，去修忍路就比较容易了不然说，这样子活生生的要直接这样吞下去，我们所受的这种这种忍这种侮辱那真的是很不容易所以我们就是要劝慰劝慰，然后从我们的这个理去理解道理越了解越深，我们能够劝慰自己的力量也更大那我们能够承受的忍辱呢也更大所以这个叫做深修忍辱，要深入深沉的去修忍辱到我们的心里那第七呢，就是心不放逸，也就是我们自己的心呢，我们要知道我们要怎么趋向，我们要学佛我们要行菩萨道，我们要发菩提心，我们还有很多要修行的事情所以要专心办道，所以不放逸，也就是我们要知道自己的正悟是什么，我们是要修行，所以当一个学佛的人。那我们在这个世俗还有世俗的这些的事物难免跟人相处都有一些这种问题那不管他是利害的关系或是我们的意见的不同那这些我们也要把它排遣，我们要问自己说，那我真正的目标是什么？哦，我们是要学佛，所以我们在世间的这些的事情，我们都要把它排遣开来所遇到的这一些不愉快那么这一些的这一些种种的，乃至我们说的忍辱就是受到人家的侮辱那这些我们也要很快把它排遣开也许我们初初开始哇，很难受很久，那我们慢慢的了解佛法我们心投入在正悟里面、法悟里面、修行里面。那我们也没有心去管这一些我们受到别人的这一些的这种侮辱的情绪那就要赶快把它排遣开。所以慢慢的呢，我们自己本身要化解的时间越来越短也许是一下子受不了那也许呢，慢慢的我们当下就觉得好像没事了所以呢，在要心不放逸的时候呢，也就是。我们可以告诉自己说：“哎呀，我要修行我要学佛，我的心都很难抓住了。所以现在碰到什么境界，我没有时间生气。所以用这样子的方式来劝慰自己。那第八呢，要舍于饥渴、苦乐等事那这样子的一个考量呢，应该是要让我们对于世间的这一些的享乐或者是物质性的这一些的执着呢，要去除所以说舍就是放下对于饥渴苦乐等事，就是我们想喝的啦，我们想吃的啦或是穿的啦，衣食住行啦，或者享乐了这些的事情呢，能够越来越平淡减损那当然我们好像。对于世间这种追求的心、贪求的心少的时候我们的心也趋于安定所以比较没有这种得失心的话那对于别人的这一些的这种伤害呢我们也比较不会计较所以这个是从事实上面的考量所以这项呢，跟说恶来不报啦也都是就是正面对镜。的这样的一种一种开解所以第八舍于饥渴苦乐等事，其实培养我们对一般的事情也都能够减低贪求的心。那第九要断除嗔恚那这个是从根本的考量，也就是说忍辱根本就是从根拔起我们说贪嗔痴
的最根本的一个作用，啊，忍辱就是我们什么都忍，就是让我们的心不要起一点的这种嗔恨心呐，啊，所以这个时候是因为我们的心越来越趋于安定了，所以也能够观察哦，我的心有这样的动态了，啊，那这样的时候呢，就是完全去除啊嗔恚，所以说断除嗔恚啊，所以在实事。能够成就忍辱的这个里面呢，啊，这个断除嗔恚呢，就是第九，啊，就是如果我们能够这样子前面这样一直能够配套的啊，观察自己，啊，从根本、从事相，还有从啊各种的这些的这种境界啊，那来调配自己的时候，啊，那我们真的这个三毒里面的这个嗔恚都没有了。啊，所以第十呢，就能够修习智慧，就是开智慧了啊。那我们要知道，因为在佛法讲的智慧啊，也就是在这一些事项里面，能够看到真正的因缘。为什么我们这样修？我们这样修成就的是什么？啊，所以这样子才是真正的智慧，是从我们的行为实践。去成就正道的啊，因为现在我们所学习的修忍辱的这些的方法，或许我们还没有啊了解到说啊，那我要不执着有我或我所的这些的执着啊，那我要观无常啊，那也许我们还没有这样的智慧啊，可是我真的落实去做的时候。我也如是的学习，那慢慢慢慢，我们真的有这个能力了。那这个能力呢，也就是智慧。那我也观察到，诸法啊，真的是无我啊。那诸行是无常的啊，这确实是我们能够观察到哦。我的心念其实刹那刹那都在变的啊。那我们就是安住在这个中间，那这个就是忍啊。那在忍当中要观察所有的这一些的现象。那、啊、又是智慧了啊！所以从忍辱里面，因为我们接着六度波罗蜜里面要谈的啊，就是还有精进，还有禅定跟智慧。那精进是通六度啊，那禅定跟智慧啊，就是让我们的心要趋于安定中，也要观察一切事物的真相。所以，如果没有忍辱的时候，我们永远都在事物里面对境啊，所以我们的心都是不平的，所以也没办法安定跟开智慧了啊。所以这个部分呢，我们就了解到忍辱的重要性，而且用这十种的因缘，让我们更落实来修忍辱。我们了解了忍辱的重要，还有要忍辱的方法。我们接着呢，在《发菩提心经论》禅提波罗蜜，也是忍辱波罗蜜的最后的地方啊，它是把忍辱能够从身忍、口忍，还有意忍啊，忍到我们的心，然后呢，还要能够真正趋入诸法空性的这样子的悟入啊。所以就好像是修禅定而开智慧一样啊，所以十个因缘能够成就忍辱的最后一项，就是修习智慧的落实呢，也就是我们的心都平定的了啦。啊，那因为对外境啊的这一些的一种啊五入的行为呢，我们的心都能够保持定的话。好，那我们就要能够深入，能够真正达到毕竟忍。所以下面呢，就是从菩提心发菩提心经论修忍辱波罗蜜里面呢、啊，那告诉我们说，修忍辱不是只有四相的人啊，我们还要成就的这种究竟的智慧。啊，所以这样的忍呢，才是毕竟忍，然后也才能够
真的以修忍辱而得到波罗蜜，成就波罗蜜这样子的啊，忍辱波罗蜜，那这样的时候的六度才能够圆满啊。好，所以在经论里面就说，若人能成如是十事，当知是人能修于忍。就是说，我们真的能够实事，那就表示修忍辱啊，我们还要跟整个佛法来配合啦，因为它的考量是要能够证到智慧嘛，所以要真正能够修到忍辱的，就是心要能够化解，然后趋于诸法的空性啊，然后能够啊开智慧这样啦，所以才是真的修忍啊。那菩萨摩诃萨修于清净毕竟忍时，落入空无相无愿无作，不与见觉愿作合合，不以着空无相无愿无作，是诸见觉愿作皆空。如是忍者，是无二相，是名清净毕竟忍也。好，那这个部分呢，也就是要告诉我们说，好，那我们真的用这个十世因缘啊，就是十种修行的方法来成就真正修忍辱啊。啊，那因为我们的目标是要发菩提心啊，所以在六度波罗蜜里面的忍辱波罗蜜也是要成就波罗蜜行的啊，所以我们还要达到真正的忍辱波罗蜜的时候呢，我们在修忍辱啊，也要不执着我们有在修忍辱，所以这个时候就有一个名相叫做清净毕竟忍。清净就是我们的心有在修，可是没有执着我在修了，就是说连我有在修的这样的一种念头执着都没有，叫清净。然后毕竟也就是我们真正能够这样做到了，那才是毕竟，就是究竟圆满的修忍，是这样啊。所以这个地方呢，就把如何能够达到清净毕竟忍呢，要告诉我们这个里面的啊，它的境界是怎么样啊，还是说我们要能够入于修忍辱啊，要入于看到诸法是啊空性，所以说入于空，还要怎么样？入于无相。这个无相就是执着我有在修忍辱这样的一个行为是有相貌的。说哦，我在修忍辱是因为别人骂我，我不回啊。那如果我一直执着我有这样的一个啊相貌，然后我修得很好，我忍得很好啊，那这样就是有相了。那我们要修忍辱，入空，还要无相，还有呢无愿。这边的愿呢，是说我有要修忍辱的这种啊，好像贪念呐、啊。因为如果我们修忍辱，只是把它当作说哦，因为我修忍辱要证到什么果位啊？那这样的时候，在啊学佛的层次上面啊，啊，因为是以佛的最圆满的境界来做究竟圆满呐、啊，所以我们啊好不容易呀、啊，啊，从这个凡夫习性、啊、爱发脾气啊，慢慢的少发了啊，然后又能够忍辱人家的怒骂啦、啊，啊，这是不容易的。可是在这里呢，又要说，我们连那种要修忍辱、要去成就什么的那样子的一种啊贪念都没有，所以叫做无愿啊。这个愿呢，是说我们在初学习的时候，我们因为要砥砺自己嘛，所以我们要激起这种学佛的动机、学佛的啊的这种愿力啊，所以我们要发那个愿是没错的。可是它是在层次上面，因为这里要告诉我们说，哦，我们在这个过程不容易的这样修修修，其实到最后的时候，我们还要把我们有修要放下执着啊，放下我们有修的这个念头，
然后啊，要放下我们啊，以有修的这样子变成是有为法去，要得到什么啊？所以这个时候呢，是因为我们的境界提升了啦，啊，而不是说我们一开始的时候，那就不要做啦，或者是不要想啦，或者是不要有愿力啦，不是这样，啊，是在我们跟我们自己的习性啊这一些的凡夫的见解挣扎的时候。我们是要做啊分别啊，如果我们在凡夫的境界里面，我们就是受苦烦恼啊执着，无法解脱啊生死轮回。那如果我们能够修哦，那我们才能够解脱自在啊，能够自利利他啊，然后就是觉性圆满了。所以用这样子是在我们过程里面一定要这样子，可是。到了，我们真的都做到了，哦，那我们就不需要，就好像说，啊，我们从小学读书啊，哦，我们就要勉励自己啊，我们要补习啦，这样子啦，啊，那这个都是因为世间的需要，我们需要做这样的准备啦。可是如果一个人他已经读了很多书，或者是他自己好像也开了智慧啊，他对很多的事情都能够了解的时候，哎，那这一些的这种，啊，这一些操作的行为，好像也都不要了。啊，所以这是层次不一样啊，所以说能够入空无相无愿啊，还有无作，这个作呢，也就等于是说啊，那我们在修忍辱的时候啊，是真的有那种忍的那种状态了。可是到我们真正入空啊，能够了解诸法的真相的时候，哎，好像人家对我们的这些侮辱，我自然心就没有反应了啦。啊，所以这是无作，啊，我们没有什么操作说我要来做一个忍辱行这样啊，啊，自然就在忍辱之中了啦，啊，所以这个是要提升的境界了啊。那不与见觉愿作和合，啊，那这边呢，就是跟我们说的啊，修忍辱要达到清净毕竟忍的时候呢。是要入空、无相、无愿、无作，啊，那相反的呢，也就是说，我们见，啊，我们有知见，就是哦，我有在修忍辱的这样的一件事情，我啊有这样的认识，啊，我们觉得这样子，啊，所以说没有这样的知见，也没有我们的啊这种觉得认知，啊，我有这样子在做的这个觉。啊，就是觉，就是我们随时都会想说啊，我有在做忍辱啊，我有在做忍辱这样，啊，那愿就是我们有这种要追求啊成就忍辱的这样的意愿，啊，那或者是我们有在修忍辱行，那这些呢是其实是指的是说我们在过程里面是要有这一些的训练。可是现在，因为我们要达到清净毕竟忍的时候啊，啊，那我们已经做到了，那就不要再存这一些的执着了啦。啊，说，哎呀，我们过去啊遇到的这什么样的境界啊？哦，我当时哇，好忍啊，我真的是忍的，真的是很难过啊。那如果我们真的已经忍过的时候啊，我们心里啊。不要挂碍了，要把它放下了，啊、哦，不要一直讲说哦，我当时怎么修的呢？啊，如果有的话，啊，我们是当做一个例子，好、啊、像说释迦牟尼佛，那、啊、过去当忍辱仙人的时候，哦，那个国王在割他的肉，哎，他都不起嗔恨心，他那个时候不是在一个炫耀，啊，而是当做一个啊教化的一个例子啦，啊，所以我们在。自己能够修到忍辱的时候啊，那我们也要把它放下啊。所以这个时候是在强调说，我们的心没有执着，说我们已经修过的这一些的内容啊，我们的观念啊，我们的认识啊，我们的行为啦、啊，是这样子啊。所以这个部分的基本的条件应该是，我们已经修到了，然后修到了，我们心也没事了啊。那。这样子呢，啊，再进一步说，不以着空无相无愿无作，也就是说，那再进一步的，
也要达到不以着，就是不执着了，啊，就是说，也没有执着说，哦，那我又更高一层，说我已经修这个忍辱道啊，不执着了啊，也无相，也没有啊这样的啊，以自己有修忍辱的这样的需求啊，证到什么果啊，或者是我们自己啊也无作，就是我好像也没什么。啊，对这个修忍辱行，好像不需要再很勉强自己去修什么，哦，那这样的时候，又变成是我们又执着我们，啊，有修正到这样的层次啊，就等于是说，我们在每一个层次里面都要一直破我执了，啊，每一个层次我们修到什么都要把它放下，啊，所以这样呢是能够达到诸见。觉愿作皆空，就是说，这样就是毕竟啊，我们对于自己任何的修忍辱的层次的这种见解啊，所做的忍辱的啊，不同的层次的这种行为啊，意愿呐，都没有执着。那这样如是忍者是无二相，也就是说，没有差别相啊，就是说我有能修或者是。所修就是我能够修到的啊，是我是能修忍辱的。那我修的忍辱行，就是我所修的啊，是所忍的啊，就没有这样的对待啊，就是永远啊都没有起这样的差别的这种心念。这样的话呢，是明清净毕竟人啊，所以从修忍辱啊，好不容易啊，然后到这里呢。就是《发菩提心经论》里面又要告诉我们哦，其实我们修到那样的境界的时候啊，我们要提醒自己说啊，都一点都不能够执着啊。还有一个清净毕竟人啊，就是人的哇，什么心都没有执着啊。那下面又说若入境界，若入即灭，不与劫生死合，不以境界即灭，诸劫生死皆空。如是忍者是无二相，是名清净毕竟人也，啊，所以这个地方又有一个毕竟清净人，啊，这个地方呢，也就是说，那我们前面能够修到忍辱，然后都不执着，我们有在修啊，都没有这一些的这种执着相的时候啊，那我们又在从忍辱又进入啊。真正能够即净即灭，而且把我们的这一些的烦恼啊都去除了，所以这叫做净劫，就是净除我们的这些劫，就是烦恼的意思啦。因为我们一有烦恼，贪嗔痴烦恼，我们的心就好像纠结在一起啊，所以呢，净这一些烦恼，那。我们心能够趋于安定极静，那这个时候呢，我们的心呐、啊，事实上也不与这个生死结合了，因为我们的生死其实也就是我们自己的烦恼啊，在反复的流转啊，那这些烦恼就是我们的心没办法理清我们的这些的观念。所以，我们随时心都有各种的念头、各种的情绪啊，那个就是烦恼，那个就是生死。所以，如果我们能够从忍辱而修到毕竟的清净忍啊，那这个时候呢，我们连这一些烦恼、生死也都尽除了啦，所以就空了啊。所以这样子的时候呢。叫做清净毕竟人，所以从忍辱就可以断烦恼，就可以入即灭，啊，就可以能够解脱生死，啊，所以这个是第二个清净毕竟人啊。那下面又说，若性不自生，不从他生，不合合生，亦无有出，不可破坏，不可坏者是不可净，如是忍者是。无二相，是名清净毕竟人也。所以从忍辱啊，
再进一步呢，就有三个清净毕竟人。那这第三个的清净毕竟人呢，也就是要看到我们的心呐，从人入好像是在对外境啊，可是现在越讲越深的时候，就讲到我们的心法了啦，所以他的这种忍呢，忍到说我们的心念呐，都不会因为外境呢对我们的刺激而有什么念头出生呐，所以说我们的这种忍入呢，不是从他生，也就是说。不是从外在的境界而生的，那也不是和合生，也不是说我们有境界来，然后呢跟我们的心来一起升起的，也不是这样，那亦无有出，也就是说也不是我们自己心升起的，所以它这个部分呢，也就是要来破除我们以为说。那我们修的忍辱是有一个忍辱的一个东西在那里啦，所以他要就近破除，所以说我们如果这个忍辱呢，它本来就是应该有的，它本来就是我们的自信本身它具足的能力的话，那它都不是外生的啦，只是因为我们没有忍的话呢，我们就。制造种种的这一些的烦恼而已啦，所以从根本这样来了解的话，那我们的这个种的这种忍辱的自信它根本是不会被破坏的，所以它是也不会被净除的。也就是说，这个忍辱它是本来就是我们自信本来就有的这种能力，只是因为。我们自己没看到，然后我们对外境不能忍的时候，我们就破坏了它。可是如果我们看到的话，它是永远不会被破坏的，所以这样子的根本的忍，它就是无二相，就是我们根本的，所以说我们去发菩提心，我们要成就菩提心呐，要去落实修行六度波罗蜜，实际上。最终究的，也就是要了解，佛告诉我们说，一切众生都有佛性，就是这个觉性所以我们本来有，我们才能够成就。如果我们本来没有这样的本能，没有这种本质，我们怎么修也不会有所以从这样子的一个了解呢，这个是第三个层次的清净毕竟人也。所以最后的结论呢，就是说我们要无作非作，无所执着，无分别，无庄严，无修智，无发进，终不造身。如是忍者是无生忍。所以这样子的一种忍呢，就是忍到我们自己本性所具有的，所以等于是说我们的心本来就是具足的啦，只要我们对外境呢。的这种刺激呢，我们还是能够保有我们本来有的这种忍辱的状态的时候，那是跟诸法的本性是一体的，所以这个时候呢，就达到无生忍所以我们现在了解到我们常常说这个无生法忍基本上也就是从我们外在的忍辱，然后回归到我们的心。他本具足的这样的清净毕竟人，就是我们的本来的有的这种忍辱的本性所以这样子呢，我们就回归到我们自己本身所具有的这种最大的潜能所以这个就是忍所以如是菩萨修行是忍得受记忍，也就是得到诸佛真正肯定说哇。我们已经修到忍辱了，根本的忍辱了，就是知道说，忍辱就是我们的本性的啦，那就好像是大地好像是承受各种的这种踩践踏啦各种的这一些的挖掘啦，那这个大地还是忍所以这个忍是
我们能够承受的一个能力了。啊，所以最后的结论说，菩萨摩诃萨修行人入，性相皆空，也就是说，我们也没有执着啊，我们有忍辱，那也没有执着我们外貌的修忍辱的这些行为，那无众生故，是则具足禅体波罗蜜，也是我们也没有啊，就是去执着说，当我们成就了忍辱波罗蜜啊，那能够啊教导众生，那我们以为有众生可度啊。那这样的这种心也没有，那就具足禅提波罗蜜，就是具足真正的忍辱波罗蜜了。啊，所以从最初的这个身忍、口忍、意忍，啊，然后还要能够了解这个义理的啊分析、劝慰自己，然后能够成就实事来修忍辱。啊，最终还要了解有清净、毕竟忍的三个层次啊，哦，那这个时候就达到无生忍，然后能够自利利他，啊，都没有执着。那这样的时候就是叫做我们修到六度波罗蜜的忍辱波罗蜜的啦，啊，所以这个是我们啊很高的一个学习呀，究竟的境界，就是忍的最高境界的啦。啊，不过呢，我们也落实到我们的层次呢，啊，那应该是我们还是有两个观念，三个步骤啊，啊，就是两个观念，先看我们受到的人家的侮辱呢，是我们错还是没有错，啊，有错就要能够啊，就是很谦虚的啊，忏悔接受，然后再观察，如果我们没有错，那就三个步骤。啊，就是我们观过去的因缘果报啊，所以我们受人家的侮辱啊，要将来承受。那再来呢，我们观察我们自己的四大假合五蕴也是流转的，所以没有一个我了啊，所以将来修忍辱。那第三呢，我们再进一步起一个怜悯对方的心啊，那这样子的时候呢。我们要修忍辱，应该有一个可行的依据的方法了啊，就是两个观念，三个步骤啊。我们整个的这个忍辱波罗蜜啊的单元呢，我们就到这里啊，跟大家一起来学习啊。那我们把我们学习的功德来做回向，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阿弥陀佛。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以宣扬佛陀正法、培育优秀僧才、积极社会公益为旨志，在诸山长老、法师及各界大德的祝福下，财团法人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于2020年10月正式成立，有继回归佛陀本怀，透过文化出版与媒体等多元形式，将佛法传扬于社会，并借由慈善公益的参与，落实大乘佛教之利他精神。基金会立足于汉传佛教，不分语系及宗派传承，致力于南传、北传、藏传佛教之间的交流与学习，其能宣扬佛法以及推广殊食、护生等的慈悲理念，尤以引导现代人认识佛教、学习佛法为主要目标。竭诚敬邀各界大德踊跃护持财团法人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欢迎您一起来推动慈悲置业的各项会务，一同为世界燃起正法之炬，照破黑暗，传灯无尽。会务介绍：护持弘法，培育僧才，僧前安养，医疗及生活救助，宣扬佛教教义与经典印制，佛教刊物影片及电子多媒体弘法，设置传教场所、护生、
等之佛教弘法慈善护身相关活动。立案字号台内名字第109-005-1120号，统一编号87515434，通讯地址宜兰县三星乡三星路二段22号，服务电话03-989-9319，随喜 www.lifetv.org.tw 斜线 adate/sustain.htm。宜兰大悲观音道场举办孝亲报恩梁皇宝忏暨三十系念大法会，宜兰大悲观音道场将会报恩殿万姓历代祖先子安地藏殿之全球婴生未生胎儿暨早夭婴幼童脸位世界各地网路登记牌位，举办孝亲报恩梁皇宝忏暨三十系念超度法会，日期8月9日星期一至8月13日星期五。农历七月也是佛门教孝月，正是感恩报恩广种福田的大好时节，欢迎信众参与共修或于法会期间担任义工，借由修福修慧力量忏悔发愿，透过法会加持将冤亲债主转为自己的护法和助缘，与会大众皆能同沾法益，祈愿疫情早日平息，大众能如愿参加法会。疫情尚未完全解封，请大家遵守防疫规定，减少群聚，之后会随时配合政府政策更改，随时公告周知。电话03-989-9319 03-989-9319 03-989-8686 03-989-8686 宜兰大悲观音道场。地藏菩萨殊胜功德日，善行与恶行成一亿倍。生命电视云林观音讲堂举办三十系念暨慈悲施食法会，恭请广护法师主法，日期8月28日星期六上午9点开始，地点云林观音讲堂，云林县湖尾镇新南里竹围60-3号李斯特加油站后面，电话05-633-1565 05-633-1565，敬请与会菩萨做好防护措施并保持社交距离。上午8点半，斗南火车站前备有接驳车。佛三宝者，前生寒雨万劫难逢，皈依者福增无量，历念者罪灭和沙，譬如灵丹之妙药，了百病已捐出，若以恳切之诚心，无求而不已。中三宝为灯烛，滔滔苦海内三宝为舟行，炎炎火灾中三宝为玉增，有时细心仰望当求出世之意，密语宣扬定感超凡之我，三宝功德难尽赞扬，养老做事慈心啊。